Hello， 我是小雨。今天呢是年前最后一波的预告。首先我们来说一个之前给大家提到过很多次的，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品牌，GEM他们家包包，而且我也夸过很多次他家的包包皮质跟细节啥的，在千元包包里面真的是顶顶的那种。这一次给你们安排几个款式，1000元不要，小几百的价格可以拿下，但是库存不多哈。我先说一下，每个颜色的话基本上都是个位数。多一点的就10多20个，之前这款包包要卖到1500多，现在是零头都不要，但是已经售罄了哈，就看有没有姐妹就退回去的这一种，咱们捡个漏。很多姐妹想看到灰色哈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哇，这个灰色真的好高级，它是经典当中又带有一点点气质感的那种。总之，我觉得灰色是一个非常神秘又优雅的配色吧，而且最近灰色好像又开始流行起来了。整个包身主体呢，用到的是一个头层的麂皮绒。这样子，然后侧面的这些位置哈，用的是一个头层的光面牛皮，肩带位置也是，而且它这个灰不是那种浅灰色，它是有点偏深灰色的哦。有些姐妹担心麂皮不太好打理，容易弄脏啥的，其实我觉得深灰色还好哎。然后它里面的话会有一个这种附赠的卡包，这个卡包是带拉链的，可以放雨伞、手机啥的没问题，也可以这样单独拎出去哈。它这个容量的话可以放下去13寸的电脑，完全没有问题。你们可以看一下单肩这个效果哈，它是非常慵懒的那种存在，会有一点点随性感，但是又带有一点气质性。因为这个包包它不是那种非常硬挺的包型，它如果是很硬挺的包型的话，那这个包包它就不好看了，它就是有点软软的这种垂坠感才好看。还有就是前2天大家一直想让我给你们看的一个款，我当时也没有包包，这个颜色应该是他们家那个风衣灰，就是配色会比较温柔一些，真的还蛮优雅的耶。而且他们家这个皮就是那种软软糯糯的那种，很厚实的荔枝纹牛皮，头层的哈细节你们可以看一下。这两侧位置它可以调，门襟是这种长口式，就是拿取东西比较方便。但是中间呢，它会有一个那种私密性的夹层。这个包包它是可以斜背的哈，有一根斜背肩带。我先说一下收到这个包包以后的整体感受哈，它的这个皮质呢比我想象当中要软一些，所以它整体呈现出的感觉不会说是太过于正式。就是日常生活中咱们这样拎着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也会透露出一点点小小的精致感跟气质感。还有2只会给它安排上哈，就是说现在还没有收到货，只能给你们看看图片。比如说这个大号的水桶包，它就是一个比较适合通勤的姐妹或者说是上课的姐妹来选择，因为它的容量足够大，而且里面也是附赠一个内胆包的。这个包包大小嘞会有一点挑身高哈，推荐给160以上的姐妹来选择吧。还有一个稍微小一点的尺寸，小号那个的话它可以斜背，但是我不是很喜欢它斜背的那种状态，我觉得它手拎的话显得非常的精致。小个子的姐妹我觉得可以考虑小的。这次呢其实也给大家安排到了一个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个手表品牌，就是我之前其实给你们分享过他们家一款手表，但后面没有想到居然来找我合作了，我真的太开心了哈。来看一下有什么样的款式哈，价格会有点小贵，但是呢他们家的设计我很喜欢。还有就是他们家其实也是一个知名的小众品牌，就是网络上的推广没那么多，但是我是真的喜欢他们家的一个腔调感。先来给你们看一下这款手表，就是我在他们家入手的第一款哈，非常喜欢这种方方正正的手表设计，而且精宗的一个搭配，复古又比较日常。这个大小哈在手上面的话不会特别夸张。还有一个小细节我很喜欢，就是他们家这个指针秒针，它是单独的一个小圆圈小圆盘，而且刻度是一个罗马珠，它是又日常然后又比较优雅的那种。我的手会比较粗一点点哈，就是手细的姐妹戴出来的效果会更好。你要说到方的话，它这一块表才是真的方哈，它是一个长方形的设计，也是那种罗马的刻度，就是那种复古感直接拉满。这个玫瑰花蕾就是他们家的 logo， 它的表盘跟网络上千篇一律的不太一样哈，会更有自己的一些创意性跟设计感。就你家里面很多那种基础款的手表，有的话可以考虑一下这种样子的设计。这款手表的造型也比较独特哈，它长得很像是那种啤酒桶，这个手表表带是比较纤细的那种哈，很适合那种精致生活的小姐妹儿，就喜欢小小的这些东西。这个就是真的简简单单又很高级很舒服的那种。再来瞅一下这款手表，它的这个造型呢，就是网络上面会比较常见的这种方块手表，但是就是有一种莫名的魅力吸引着咱们，就会觉得好看。而且它指针是用宝蓝色的，会比较独特一点点哈。这个就是一个基础款，怎么搭都不会出错的那种。要说简洁大气嘞，其实这个款才是真的高级，所以经典就是经典。这周呢还会给大家上很多的珍珠首饰哈，其实包括我上周给你们分享到的一些饰品也会给大家上。首先我要说一下，他们家的珍珠首饰是具有原创性的，而且创意啥的我很喜欢，包括说我今天戴的这一对，它是赵丽颖的同款哟。下面这个是一颗天然的巴洛克珍珠，后嘞其他的这些5金位置全部是有镀到18K 金的，而且它的每一节儿都是可以这样动的哈，所以看起来非常的灵动。我就喜欢这种长款的耳饰去修饰我的脸型。还有就是我手里面这套珍珠首饰，项链跟手链，珠光感是非常棒的，但镜头里面拍不出来。然后5金的这个扣件儿，它像是那种莲蓬一样，
而且是自己带磁吸的哈，就是戴上的话非常方便。我主要是想跟你们说一下，它这个点位不会说太浮夸，年轻的小姐妹咱们也可以去佩戴哈，单独佩戴或者叠加一些黄金饰品 ，OK 的。说到珍珠项链，给你们看一条不一样的，它这个是那种银灰色的哈，会更个性一点点。这2年很流行这种银灰色呢，它确实会更加的时尚一点哈。这对呢其实是我耳朵上的一个缩小版，就日常搭配起来会更简洁一些。然后也是这种小的淡水巴洛克，戴上大概有这样的一个效果。远看的话，就像你耳朵上面戴了一颗珍珠一样。而且这个日常生活中，像过年啥的，我觉得戴上也是蛮精致的哈。还有这对镜头都放不下去的珍珠流苏耳钉，它的这些珍珠呢，也是这种小小的巴洛克哈。我先说一下这些珍珠的一些珠光真的很不错，就是镜头里面拍不出来。这种呢，它就会比较有存在感一些。其实我真的会比较喜欢这种有存在感的哈，像出镜啥的，大家看到是不是就会有眼前一亮的感觉？或者说是去旅行的时候，咱们搭上这种首饰的话，这一对就属于是又有设计感，创意十足，也很适合过年。看出它是什么样的一个元素了吗？小蘑菇，然后加上这个珍珠，让我想到了之前那种什么红伞伞别盖盖。对吧？真的蛮趣味的，而且它造型是这样哈，360度一个立体感，是不是很好看？它虽然设计感觉没有那么日常，没有那么好驾驭，但其实戴上耳朵以后真的很不错哟。最后一对真的设计太特别了，它的设计灵感，官方说的是像什么菠萝啥的，但是我觉得它很像是一种花。一层一层的，总之呢，就是造型足够独特，但是佩戴在耳朵上面的效果哈，也没有想象当中那么的难驾驭，并没有想当中那么浮夸，反而我觉得它会有点偏向于一种宫廷风的感觉了，有点悠扬感。好了，今天的这期预告视频就到这儿哈，如果是有你们中意的款，那咱们周末晚上6点钟不见不散哟，拜拜。